Hello everyone, welcome to SBUS Dev Show. This is Yao speaking. 大家好。OK， 我们今天再来介绍一款手机小游戏哦。对，那地狱级关卡，疯子的机关手啊！不，我们今天再来介绍一款手机游戏。那这个手机游戏是我上次介绍那款 Richie 它的续作这个样子。那游戏方法其实大同小异，大家看画面可以猜到在玩什么了吧？对，我们玩给大家看。那它目前模式的话，它就只有一个而已。这个对，好 ，OK 啊，对，它就是所谓的过河游戏，哎，是不是？对，那到最后它那个木桶，它会开始移动变细，然后再来就是越来越刁钻这个样子，对啊，反正游戏本来就是越玩越难嘛，然后游戏越玩越简单，对不对？好 ，OK， 那大家可以看到木桶稍微变细了一点点，不过还不是非常明显，不过它就是啊。死掉啦对，那这款跟上一款的 Richie 都是我拿来消遣时间的一个好游戏，这样就是可能神魔之塔没体力的时候，然后你刚好一边看电视，然后就拿起来点点点点点，哎，无意间你就创纪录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移动的非常缓慢，而且面积还蛮大的啊。对，虽然看似简单，不过你还是要抓好时间点，没有错。我们来试试看今天可以到多少好了，我们来试试看最高可以到多少。所以我们要先算好这个移动的时间点，然后这个慢慢变，才刚讲完。它这个移动时间点并不是说非常好抓，因为它这个有点类似。类 3D 了，对，可是它又把它呈现在 2D 的画面，所以就变成说你在玩的时候可能就会有一点点视觉上的视觉差哦，对，可能就有那个视线上的差异这个样子。哎，那我们继续挑战，哎，这个移动非常缓慢，面积也蛮大的，可以 ，OK， 成功，哎，然后这个移动又更慢啦，哎，试试看，哎，有跳过了，跳过了，再来，哎，有了，还有。差一点啊！如果大家也喜欢这款游戏的话，记得去抓来玩哦，好玩好玩，真的，每次玩手机游戏都是好玩好玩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介绍游戏到这边结束，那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抓来玩哦，一定要哦。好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啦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